能让我们感受大自然无忧无虑的魅力。用死木做结构，用粘土和石头做壁炉，再用草做成屋顶，这一切仅仅只是开始。这是一个以妖族为尊的世界，人类的地位很低，只能沦为妖族的奴隶或者食物。嘉里城是妖怪族的主城之一，各族群在城中居住。福建一酒店老板花25万预定的一条超大的蓝鳍金枪鱼，今天终于到货了。港口海鲜档的老板亲自开车送货过来。而成毅则是近2年才开始爆火，据说一开始杨紫并没有接这部戏，是前公司3番2次来找杨紫帮忙，杨紫迫不得已才接下这部戏。人类史上粉丝最多的人之第7位，马丁·路德是16世纪欧洲宗教改革的发起人，也是基督教新教的创立者。正在河边跟老和尚畅谈人生，这时一个帅哥骑马路过，将他的花鹿不小心弄倒在地。品质配音尽在魔音。